耶路撒冷的犹太掌权者打发祭司及利未人到约翰那里。你是谁？约翰他就明说，并不隐瞒。我不是弥赛亚。那你是谁呢？你是以利亚。不，我不是。是那先知吗？不是。那么告诉我们你是谁，我们好去回复那派我们来的人。你到底是谁？约翰也用了先知以赛亚的话来回答：“我就是那在旷野里呼喊者的声音。修之主的道路，正如先知以赛亚所说的。”被法利赛人派来的信使就问约翰：“如果你不是弥赛亚，不是以利亚，也不是那先知，你为什么施洗？”我用水给你们施洗，在你们中间站着一个人，是你们所不知道的，他是在我以后来的，但我就是给他系鞋带也不配。这是在约旦河的东面伯大尼，约翰施洗的地方所做的见证。第二天，约翰看见耶稣向他走来。看啊，这就是神的羔羊，除去世人罪恶的。在我以后来，反成了在我以前的，因为他本来在我以前。我先前不认识他，如今我来用水施洗，为要叫他显明给以色列人。约翰就做了见证：我看见圣灵仿佛鸽子从天上降下来，落在他的身上。我不知道他就是那位，只是那差我来用水施洗的对我说：你看见圣灵降下来住在谁的身上，谁就是用圣灵施洗的。我看见了，就为他做证明，这是神的儿子。